是太在意别人眼光，忘了心里的声音在呼喊，学会停下深呼吸，问自己真的想去哪里，不再为了谁一直退让，也不需要假装坚强，温柔不是委屈自己，而是懂得保护心的界限。保护自己说不是珍贵的表达勇气，当我诚实面对感受，世界也会温柔回应。我不必取悦谁，只要忠于自己的频率，这份真实让我闪